咱们现在上面在垫那个场地，然后我把大黄就是先关在了它这个笼子里面，等把场地垫平之后再把它接上去，一会儿我给它进去清理一下。这是它本来就住的屋子。大黄，以后你成我的接工了，成我们基地的接工了，给我们接工好不好？啊，你现在在今天待一天，委屈一天，哈。要不是昨天我发现你，现在就成为别人餐桌上的一盘肉了，可怜的孩子。等我把场地垫平之后，然后再下来接大黄。热啊！他昨天也知道被卖了，两个眼角一直流泪，也是。幸亏我下去碰到了，如果我不碰到，真的想都不敢想。